几万入手一台高颜值又实用的宿营车，你觉得它会是年轻人的第一台房车吗？3、2、1。昨天由上汽大通和卡特泰房车联合举办的2025金华站创富会暨新途 V80宿营车的上市发布会在金华圆满举行。除了现场各种各样好玩的环节以及好礼相送之外呢，这一台大魔术师也是受到了车友们的一致好评。今天呢，我们房车拍档也来看一看它到底为什么这么受欢迎。基于上汽大通 V80奥运通 Pro 短轴中顶的底盘打造，车身的长度呢是4.95米，宽度是1998，高度呢是2.34米，通过性非常的好。安全与操控配置呢也是诚意满满，博世的 ESP 9.0的电子驻车系统，还有 ABS、EBD、BAS、ESP 加 HHC 等多重的主动安全功能。除了好开之外，它还非常的好看，橘色、绿色配白色，谁说不是一个青春范儿呢？这次绝对是隐私玻璃，我真的看不见车内啊。同时呢，这款车还给它做了一个行李架，那么高度呢大概会来到2.5米左右。除了外观颜值高之外，再看这驾驶舱，你甚至不敢相信它是一个只卖10几万的小车。这个车啊叫做大魔术师，还真有一定的道理和理由。首先啊，咱就说我坐的这个位置，相比于很多的 B 型车，你总是会有一种腿没地方放、身不直的感觉。来感受一下。想怎么放就怎么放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这个车它合载5人，这是坐的方面啊。我们再来看啊，我以为这个位置足够我变成一个办公区了，甚至是你的厨房区，对不对？放一个电磁炉在这儿插个插座。但是不止于此，噔噔噔噔，当它变成一个这样的工位的时候，这儿你可以放很多东西，这里还可以放很多的东西，就非常的惬意了。所以我真的觉得，今天我们看到这台车的时候，默默的想把这个车变成我们的一个工作用车。这是谁真懂我们呀 ？Cheers。